这个月初3，伫台中大雅铁皮工厂的火警，不幸殉职的2个消防员谢志雄甲张铁家，再起来举办联合的公祭。内政部长徐国勇、立法院长苏家全代替总统到场，而且来颁发着保养令。也毋过代志发生到今已经半个月了，这个火调的结果也无法度正式来出炉，也无法度互家属一个完整的交代。内政部长徐国勇、立法院长苏家全专办由总统串门颁发的保养令，和2名火场殉职的消防队员谢志勇甲张铁家，祝他们一路好走。当然该有的抚恤以及晋升小队长这一些我想我们也都在今天在仪式上会来向大家做一个宣布那当然抚恤的我们都是从最优处理。不过20月初3火烧厝到今已经半个月拢要送2名消防队员最后一程火场的调查拢还未对外公布。召开那个火灾原因鉴定委员会。但还要经过那个鉴定委员会确定呢，就这2天了。消防局讲，火调科已经将报告交予委员会听书行员对外说明。不过对家属来讲，2名消防人员伫无人调入内底进入火场的原因，以及免保障所有消防人员的性命安全，这是因上爱关心的代志。